风中奇缘，中天娱乐台敬请期待。李宗盛即将要在台北举办万人演唱会，门票可说是瞬间秒杀。身为音乐教父的他，开唱前一派轻松，还参加了音乐节的活动。而令人关注的是，身为活动主席的李宗盛，这回音乐节的表演嘉宾之一，竟然是旧爱林忆莲。李宗盛不避嫌地说，只要时间允许，一定就会去听林忆莲唱歌。在排练，那是我们这次的这个表演节目之一。身为音乐节的主席，李宗盛亲自带领大家参观，还热情地介绍表演团体。不过大家关注的焦点还是在于李宗盛的前妻林忆莲，是这一次音乐节演出的歌手之一。虽说当爱已成往事，但李宗盛不避嫌，只说会抽空看林忆莲的演出。我期待所有具有伟大能量、巨大能量跟伟大音乐天分的音乐人在我们舞台上面做演出。对，而且呢，我虽然是主席，可是节目的内容并不由我负责，我会尽力的看我自己的时间来看每一个节目。林忆莲和阿妹、蔡健雅、那英为关怀受虐妇女举办了公益演唱会。这次的音乐节除了那英之外，其他三人全都到齐了。三位天后同场飙歌，蔡健雅说他们都是彼此的粉丝。这次的音乐节除了要当歌手，也要当最佳听众。记者黄一文、陈旭毅台北报道。